巾是许多人共同记忆的居家用品，日本的榻榻米，台湾的好手艺，接着跟着我们的脚步一起寻访吾日榻榻米吧。人造动机，现代人较少机会能接触到榻榻米，都不知道榻榻米曾在台湾的历史中占有一席之地。研究是为推广榻榻米以及开发榻榻米相关周边商品与手机来决定设计。历史文化，榻榻米起源于汉代，最终由日本钻研，台湾继续发展，将它发扬光大。制作流程最困难的地方在于缝纫布边，因为关系到产品美不美观以及价格的高低。第一次使用的时候，只需用干抹布擦拭即可，也能利用白醋的特性防止氧化。本专题着重于机会部分，希望能为榻榻米找寻新商机。从以上的资料得知，大部分的人对榻榻米较不熟悉，但如果有举办相关活动，还是很多人愿意前往。以使用 Flash 软体来制作网页，希望利用动画的方式让网页更加活泼。以使用 Illustrator 软体来绘制贴图。迎宾业使用猫咪作为主轴，是因为采访时工厂出现一只老板所饲养的猫咪。网站配色大多采用大地色为主，希望能带给读者轻松愉悦的氛围。我们利用设计的贴图来制作徽章及贴纸，利用榻榻米的元素，有令草跟布边来制作书衣。将会持续发展纸胶带、钥匙圈、铅笔盒以及笔记本书衣。榻榻米造型的手机壳，我们设计了多款桌布，利用黑猫与白猫作为强烈的对比。榻榻米师傅的 Q 版公仔，利用线上资源以及所学的软体，让更多人了解榻榻米这项文化。建议未来能产学合作，融入人文艺术课程，或是寻求一些学生与商家合作，一同开发新的商品，还可以多参加创意市集，增加市场的曝光率。有机会，师傅也想开设像观光果园那样的观光工厂。虽然现在大多都是使用机器制作，不过还有一些刻字化的榻榻米需要师傅亲手缝制，师傅的手艺仍然还保留着。标注。然后把它关。哦。然后把它按住嘛，然后再往下压。往上。这里要压直，嗯，然后这里要下去吗？不对，这里下去不对。哎，我再教你。师傅说他学了三个多礼拜才把收边学好，看似简单，还真不简单。如果没有亲自体验，还真不知道它的难度。师傅教我们很多事，还是没学会，下次再来挑战。希望师傅能把这项技艺传承下去。